2023即将过去，本来我以为绘画外事圈就此会平静祥和地度过年尾，不曾想在这年终岁尾之际，绘网竟然忽然来了个大的，近乎毫无预兆地更新了自家的旗舰型产品绘网 Canvas Pro 27。而在提前拿到样机产品并使用过一段时间后，我可以负责且不跌假地说，它就是今年的睡屏旗舰机皇。就目前来说，无论是厂家还是用户，都已对旗舰型睡屏的硬件有了一定的基础共识。首先，其要有一块可以称得上专业级的优秀屏幕，之后还要配备上自家最先进的手写技术。而在这个基础共识之上，绘画外设预三家给出了三个不同的答案。Wacom 推出的 3D Pro 27日常售价在35000元左右，汉网所推出的 Sense Labs 24日常售价在17000元左右。而这一次，绘网的 Canvas Pro 仅在屏幕刷新率上略逊色于 3D Pro 27，且纸面参数完爆 Sense Labs 24的情况下，售价却来到了8999元，几乎只有 Wacom 的四分之一。当第一次看到这个报价时，我真的是惊呆了，脑中只剩下了一个词，那就是恐怖的性价比。当然，光是价格便宜并不能说明 Canvas Pro 27是一款好的产品。那么接下来我们就全方面的测评一下，看它是否称得上我口中的2023数位屏新机皇。首先大体过一遍纸面参数，通过对比图我们可以看出，这一次绘王真的是诚意十足，能给的是一股脑都给了。 4K27寸高清硬件校色屏，16K 压感数字笔，带触控，低温感，零噪音，这些功能即便是对上 3D Pro 27也是不成多让。而相比之下， Sense Labs 24则在各方面都显得有点不够看了。外观方面，绘王的产品设计只能说是中规中矩吧，没什么可夸耀的点。虽然照比自家上一代旗舰机 Canvas Pro 24尺寸大了一些，但从背面侧边的接口排布来看，部分采用的还是老模具，整机除了顶部的显示器开机键以及触控开关外，没有多余按键，很是简洁。这是我曾经最喜欢的睡屏设计方案，但在看过 3D Pro 27的背部握柄键设计后，我承认我变心了。不过想到绘王的售价，我选择原谅绘王。接下来就是此次绘王 Canvas Pro 27的升级重点，屏幕。之前我在测评绘王 Canvas Studio 16的时候，曾针对屏幕提出过两点不足。首先是偏高端的机型产品没有提供屏幕色彩校准报告，还有就是因为触控功能，屏幕边缘有较为明显的黄边现象。而这两点在此次的 Canvas Pro 27上都有了明显的改进，黄边问题已经彻底解决。毕竟大尺寸数位屏可以增加边缘尺寸，提升边缘定位准确性的同时也可以消除黄边。而更为重磅的改进就是这一次绘王开始为高端产品线提供了色彩校准报告，这说明每台 Canvas Pro 27都是经过单台硬件校色的，在这之前还从未有任何一家睡屏厂商提供该份报告。绘王这一次可谓是领跑了整个行业，期待这一举措日后也能够普及到自家的终端级产品线上，同时希望 Wacom 与汉网也能够就此跟进。色彩校准报告虽然只是一张纸，但却很大程度地展现了厂家的专业性以及诚意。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份色彩报告的内容。测试仪器是科美的 CA310，色温为 6900K， 伽马 2.2， 测试了 sRGB 模式下的色准与伽马， sRGB 模式下的平均色差值仅为 0.9， 符合官方宣传的 DIRT-E 小于 1.5。 那由于睡屏表面是蚀刻玻璃，还能出现这样的结果，当真算是相当不错了。不过小有遗憾的是，绘王的这份色彩报告仅针对了 sRGB 模式，希望之后可以提升检测的类型数量。屏幕素质方面， Canvas Pro 27采用的是京东方 4K60Hz IPS 屏幕面板，提供了 99% sRGB、 98% Adobe RGB 以及 97% P3 三种色域切换。对于目前的旗舰机型来说， Canvas Pro 27所提供的色域切换数量并不算特别全面，只能说是够用吧。像 Sense Labs 24就提供了方便视频制作的双套 REC 以及潘通色彩模式，提供这些预设对于厂家来说算不上什么难事，但用户在使用的时候真的会方便许多，期待日后绘王能够就此继续提升。屏幕整机色彩观感不错，字体显示效果与图标清晰度也表现良好，色彩表现饱满，灰阶过渡清晰明显，与实体色卡对比也没有颜色偏差，看得出这一次绘王在屏幕调校上是下了功夫的。 60Hz 的刷新率对比 Wacom 顶级旗舰机的 120Hz 弱了一些，但考虑到两者之间20000多的价差，我认为没有什么不能接受的。况且数码绘画创作相比于游戏影视环境相对静态化，
60Hz 的刷新率对我来说是完全足够的。屏幕温控方面， Canvas Pro 27表现的也无可挑剔，我在持续亮机使用10个小时后，其表面体感温度依旧低于我的手部体温，没有热感，这点我很满意。散热方面， Canvas Pro 27采用了全铝合金背板散热，没有风扇也没有散热孔，噪音与积灰的问题也自然不存在了。这两年随着数位比压感系数的不断提升，用户在此方面的体验越发接近边际效应。前不久在 Wacom 官方所发布的工程师访谈中，我们可以看到 Wacom 的工程师们已明确表示，压感在未来一段时间内都不会进行提升，而是将改进重心倾向屏幕表现以及书写体验上。这观点想来与惠王的工程师们相同。此次 Canvas Pro 27的推出就是惠王在这场屏幕内卷战役中打响的第一枪，未来几年屏幕素质便是厂商们抢占市场份额的关键。那么我很期待有一天惠王能够推出32寸的超旗舰型产品，毕竟当初的 Cinti Pro 32可是每个绘画人心中高不可攀的白月光。看完屏幕，我们再来看看这次升级的另一重点，惠王全新的 PW600 数字笔。是的，你没有看错，这次惠王推出了自家全新的芯片数字笔。早在三个月前，我在测评 XP Pen 的 X3 Pro 数字笔的时候，我曾向惠王技术部的工程师试探过，询问惠王是否也会跟进推出数字笔。对此，工程师信誓旦旦地告诉我说，惠王将会在模拟笔技术上继续深耕下去。当时的我并未注意到这含糊语言中所潜藏的艺术，还以为是惠王放弃了数字笔赛道。不想10月中旬工程师就告诉我说，惠王新品将会搭载全新的芯片数字笔，搞得一时间我都怀疑起了自己的记忆准确性。事实证明，惠王应该在很早之前就已针对数字笔进行了研发，这次才敢信心十足地将其直接应用到最新的旗舰机型上。那么我们就来看看其具体表现究竟如何。首先是笔的外观方面，此次的数位笔依旧是一粗一细两款笔型，分别为常规笔 PW600 以及细笔 PW600S。 与上一代模拟笔 PW550 相比，600终于迎来了史诗级的改进，那就是三件笔以及尾部橡皮擦。不过整体笔型并无任何改变，属于老模新做了。有趣的是，惠王这次还重新制作了数位笔笔盒。这个笔盒怎么说呢，美观度一般，实用性极强，它可以充当笔座，同时容纳两根笔的放置，远看上去像是老式路由器。从这点上不难看出，惠王的产品设计师是将实用性优先于美观性的，典型的工科生思维。税笔写感不错，笔尖稳定。笔尖碰撞测试，我们将其与上一代的550进行对比，二者表现相当。还是那句话，在硬笔稳定性上，惠王还是做的最出色的。数字笔内置的芯片代号为 HV200， 支持 16K 压感，这是目前预三家旗舰机型中支持压感系数最高的产品。 Wacom 与 Sense Labs 的数字笔目前还都停留在8192这一级别上。对于这块 HV200 芯片，惠王很是低调的，没有做过多的商业宣传，这点值得夸奖一下。其实就目前各家的芯片数字笔表现而言，数字笔并未比传统模拟笔有太多的优势，只能说两者各有优缺点，一味的夸赞与营销数字笔并不可取。PW600 的笔尖读取速率官方宣称在 260ppps 以上，我测试其单点传输间隔稳定在3800微秒左右，平均速率为 263ppps， 没有虚标。这个数值照比之前惠王模拟笔所能达到的近 400ppps 的读取峰值差了许多，轮询率表现必然会下降，不过在目前的数字笔产品中依然处于低迷的位置。 Wacom 3D 系列读取速率为 252pps而 Sense Labs 与 S Pen 的读取速率则都仅为 200rps。 对此我想说，汉王你该加把劲儿了。此次惠王数字笔在内置算法上也进行了一定更改，最低触发压力值为2克，最大触发压力值为500克，比 PW550 的触发范围大了一些，相对应的笔刷细节测试也较比 PW550 显示的更加具有层次感，手感与我之前使用的一根惠王的测试笔手感近似，对此我很喜欢。那说到这里，我要讲一个关于 Canvas Pro 27的注意事项，那就是惠王之前所推出的所有模拟笔都无法在 Canvas Pro 27上进行使用，反之亦然。如果你想要进行设备升级，请做好这个心理准备。倾角识别方面，惠王此次并未标注的是以往的60度倾角，那在我使用的时候发现其已经能达到低于45度的倾角识别，如此便可以更好地适应屏幕的多种角度摆放。毕竟对于27寸这样的大尺寸数位屏，很多用户还喜欢将其拉直一些的，
绘线顿挫的现象在我使用的这段时间内从未发生过，线条接贴感较比上一代的550又有改进，想来是算法的进一步优化，不过并未完全消除。手掌误触的现象较为明显，不过这一点倒不怪绘网，我测试电脑使用的是 Win10 系统，且在很久之前我便将各种更新功能关闭掉了，很多微软官方的优化补丁都未安装，如果使用最新的 Win11 触控体验会好上许多。不过我在工作时都习惯关闭该功能，只有偶尔玩游戏的时候才会开启一下。动态采样精度方面，600的采样精度数据要比550下降了一些，从这不难看出数据吞吐量便是模拟笔的一大优势。不过600的回报率曲线、回报延迟曲线依旧还是稳定够用的。那么在实际使用600的时候，我还是发现了一个缺陷 bug， 那就是600仅在 CSP 中绘线结束后，台笔瞬间容易出现滞墨脱尾，这是因为绘网数字笔的悬停功能识别有误所造成的。当然这也不排除是我的工程样机个例出现了硬件问题，因为我的细笔 600S 则完全没有出现这一现象，之后购买正式量产机的朋友们可以留意一下该问题。说完数字笔，我们再来看一下 Canvas Pro 27的周边产品，随机赠送的是绘网家的快捷键盘 KDL Mini K20， 也就是曾经的 KD100 改进版。那说实话，我对 K20 的表现并不算满意，两年前 KD100 刚刚推出的时候还是比较有竞争力的，但随着这几年很多快捷键产品的推出，其已经越发显得垫底。 K20 的改进只是从 2.4G 变为了蓝牙，配备在中端型产品中尚可，而配备在高端旗舰机型上则显得有些寒酸。我个人很建议绘网能够为高端机型重新设计一款快捷器，而在使用27寸这样的大尺寸数位屏时，能够支持手握的快捷器则效果更好，对此可以参考一下 CSP 的 TabMate。 驱动层面，绘网没有明显的改变，多年来都是一贯的简洁暗黑风。值得夸奖的是，绘网为 PW600 三键笔提供了一个可自定义的饼状菜单，可以将常用功能全部集成到数位笔中。如果是工作流成熟的用户，甚至可以就此抛弃键盘，完全进入单笔创作的状态。不过对于旗舰大屏来说，绘网的驱动功能可能还是太过单薄。我看隔壁家的 SenseLabs 24驱动内置的虚拟数位板模式功能就很不错，那东西也没有专利，技术上也不是什么难点，强烈建议绘网也能够搞一个，用户们一定会拍手称快的。综合测评体验下来，大家可以看到这次绘网旗舰机的强大升级与诚意表现，无论是屏幕、睡笔还是触控等其他功能都几乎全部拉满，甚至还做到了前所未有的四平台同时支持。如果你非要让我挑什么缺点的话，我认为可能还是在产品工业设计上有所保守。如果之前所说的那样，Canvas Pro 27身上还明显残留着上一代产品的痕迹，比如目前主流旗舰机数位屏的平边笔架、快捷器固定架、 Canvas Pro 27就都没有，机身上也没有预留的螺丝孔位。虽然在官网上可以看到像键盘托架、支桌式支架这样的周边选配，但其更像是为主产品设计出的服务品，并非出自一体化的设计初衷，其实际使用体验目前存疑，日后其推出后我会购买下来再向大家说说我的体验。接下来是购买建议，如果你预算不错，想要将自己的设备升级到专业级，那么绘网 Canvas Pro 27是你非常不错的选择。它的综合性能表现对比 Wacom Cindy Pro 略差一些，但胜在极高的性价比。同时对于高端机型来说，更重要的一点就是质保，在网上你可以看到不少 Wacom 高端机质保翻车的案例，但国产数位屏在这方面的口碑还是不错的。我尤其将这款数位屏推荐给那些小型工作室以及教培机构的运营者，在花费不高的预算情况下，其会提升整个工作流的体验以及效率。同时因为此次 Canvas Pro 新系列是硬件校色屏幕，屏幕素质出色稳定的同时，之后的一些校色服务也会有很可靠的保障，懂的都懂。如果你的预算不是很如意，那么可以考虑下绘网同系列推出的小尺寸机型 Canvas Pro 19，售价在5500元左右。除了屏幕尺寸差别，硬件性能与 Canvas Pro 27无异。那么我们最后预测一下明年的绘画外设市场会如何发展。绘网此次推出的 Canvas Pro 27无疑是一颗行业炸弹，我甚至都隐隐看到其他几家的产品经理在跳脚骂街了。的确，目前其余两家的旗舰型产品如果不进行腰斩降价的话，很难与 Canvas Pro 进行竞争，毕竟在当下经济形势不算景气的大环境下，消费者在选择产品时会更加的理性克制，但降价则又意味着背刺老用户，所以最优解便是推出低价新品，下架老款。
以我的预测， God Wacom 也许还会咬牙坚持一段时间，但 Sense Labs 应该会即刻跟进，否则其很难会在高端机型市场中有立足之地。根据我的一些小道消息，绘画外设御三家预计在明年618前会有包括睡屏以及一体机在内的多款机型上市。2024注定是绘画外设市场最为血雨腥风的一年。不过厂家之间的拼杀当然是我们这些消费者最喜闻乐见的了，唯有如此，行业才会越发的进步，用户才会有更多的选择。在今年， X-Pen 率先开启了 16K 压感新时代，惠王即刻跟进的同时也再次定义了行业性价比，将高端旗舰机的价格拉下神坛。从这点上看，国产厂商们真的是功德无量，属于中国制造的弄潮时代正式开启，让我们拭目以待吧。 OK， 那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感谢诸位的观看，如果本期视频对你有所帮助的话，还请不要忘记一键三连。我是方文，我们下期视频再见。